新买的大疆2代运动相机转接头已经收到，花了40块钱，接上以前的领家麦克风测试一下收音效果，依旧是采取骑摩托边走边说的形式。你的作业完成啥进度了？作业完成啥进度了？都完成了？没有。你咋可跟人家来个大反转呢你？我也想你政治物理的都完成了。把2本练习册写完了，但是我昨天突然想起来，我们还有一本寒假作业本，我把这个给弄了。哪嘞？语文跟英语的哪类的？语文、英语不学习，3大科。3大科那英语你都该记的记了，不是光作业写完呐。该巩固的巩固啊。这个都是你自己去掌握了，看看哪地方薄弱，自己去加强。不都那个啥呢吗？都那用我发那个呗，打了，没打完。你看缺哪我来打，跟那搁着嘞。这个羊肉串味儿多好。想吃了。我刚才闻见烧烤味儿了。那你还不如去那个万象城呢。你问嘛，闭着底下是嘴。还有找不见的地儿，到公交站牌呢，有那个不是有那个工作人员吗？他们都知道。你一问，这样都告诉你到几路从哪下。咋了？啊，搜索也行了，手机一搜索就行了。啊，还有升级了。还带 AI 嘞。要钱没？真高级，充值也不用去那个公交站点了，那方便。那可能是安装还没有全部投入使用嘞，应该试运营，倒整的挺高级。数字化。对，他上车刷，下车刷。北京是分段计费吗？分段计费，它最低价也得2块钱。对呀。对呀，所以说北京的物价贵嘛。北京远呐，你城市大呀，你的公交车线路远，他有时候那一趟线都管跑80公里，你想可远了。你就在太原，你坐远交车也得3块4块，有的是到那个县城的是5块，到那个阳曲县城也到阳曲镇是几块4块吗？基本你要搁北京做市内的，金爵盛宴是啥呢？金爵盛宴不是酒店吗？